在擦冰箱，却不小心咣当掉进了冰箱的夹层里。男人是大头杵地，虽然他强行用双手支撑头部，但身体的重力却不允许他坚持更长的时间。此时男人的呼吸特别的困难，他拼命的喊救命，可痛苦的嘶吼声却被几只连排冰箱的噪音声死死的盖住。无论男人怎样喊叫，外面的游客都听不到一点声音。就这样，男人被困了3天、10天、1个月，甚至整整是10年。直到这天，超市要重新装修，需要挪动冰柜的位置，这时才发现冰柜的后面居然有一具新鲜的骸骨。所以危险的地方千万不要一个人施工。你知道躲在冰箱里是不是能躲避核爆炸呢？如果在距离爆炸点远的地方，冰箱确实能抵御最初的热量和辐射，提供基本的保护。可如果你距离爆炸点很近，那么爆炸时所产生的巨大的冲击力就会把冰箱猛烈的抛出去后再狠狠的砸在地上，这样不仅不能自保，